放大别墅不住，住这儿赚的够加油的吧？不够，房子都不够。 车停在车库莫名其妙被磕了，你碰到过这种情况吗？小姑娘是台湾人，骑摩托车的时候认识的。以前和她爸妈住在这个别墅区里，这开的是相当的一个快。最有意思的，她说她大学读了6年。第2个车发现了，我的车被撞成这样啊！不说都找不到伤口。我觉得可能还是蛮撞的。那我车钥匙给你。放大别墅不住，住这儿还好吗？问题多少带点羡慕，赚的够加油的。不够，房子都不够。1个字，绝。看你摩的研究你摩的，我的身高我够吗？够了。这个改的确实。不为黄牌宝马拿铁太帅了。真的刷皮，盲刷皮。我靠！把我的牛仔裤把盲蛇皮给蹭坏了。你不是对皮卡迪情有独钟吗？等我爸再存到一笔。我觉得你开这个车的话会有点矮，我试一下啊。小女生骑这么大的宝马 ADV， 如果我给你摔了的话，正好汽车、摩托车一起就可以做游戏。商业鬼才是加一拳。谢谢你啦，麻好烦，你。没事，你们上去吧。现在他的台湾腔已经小很多，有时间跟他聊天，上海好还是台湾好？不加思索，上海好，就觉得大陆是这样。